哦，我看到他，我正看着他们拿着巨莲火药桶上鸟巢。Oh no! That's a great news. 所以他们不知道你来了，目前不知道。那太好了，那这一刻可能是轻松的一波吗？吗？吗？哦，他们只拿，他们拿了两个据点火药桶。你没有那？那我们大船还要过去吗？还是干脆就小船，然后直接划过去找你，然后把点掉他们据点？嗯，这样戳东西比较快吧。大船还是可以过来了，对啊，他那个毕竟是 ，Oh my god， 第三个据点。我们食物到底有多少？应该不用拿了吧？我感觉应该不用拿。OK， 你们过来吧，他们在起锚。OK。上面前面的要放吗？还是不要？一万个聚点火药桶，我来，我来，没关系。哦，为什么你在打架？爆炸了。OK。他们还搬啊！我丢了一个下去，他们还抓了，要跳下海。你 destroy 他们了吗？我不知道死了多少个人，但是船没了嘛 ？Right， 那是一定。两秒钟。爆炸后两秒钟直接沉掉，还有剩下的聚点火药桶没有，绝对没有。这大概是六个聚点火药桶同时爆炸吧。Okay, 那我可以去厕所了。这个代表他们好打了，可能不止一打了，可能不止一次吧。等一下，他们有四个传奇，那个叫什么死神宝箱、欸？哎，是鬼吧？哦，等一下，有船回来了，很近吗？是我看错吗？哦，没有，是，没有，是船，我问是船，右后方，对吧？右前方，来得及卖吗？可以，没有办法卖完，但是可以丢下来。对，先，我先把死神的东西通通丢下去。你把死神丢下去，然后你就直接走。哎，你们丢在哪？前面，丢了。你走吧。还是要跟他们打一轮呢。Yep. 他们人要上来了，我看他们把船停在这里。那最后一个掩护一下，我们就拖他们时间。哎、欸，嗯 ，nice。那这得把他们人杀了吗？有。他们在哪？哦，他们动起来了。你看，我绕。我们可以用暗炮打吗？对，有一个人在这里。我绕打。这个游戏每个人都用散弹枪，哎，跟他们拼刀总是觉得我的挥不到他们的挥得到。他死了。什么意思啊，兄弟啊？哦，对，跟你打个商量，我们要你的东西，所以我应该先跟你讲的，不好意思啊。不是，你说你挂个死神旗，这东西在你船上过一遍也行，你们直接抢什么意思啊？因为这个游戏好像叫做《盗贼之海》吧。但我打不到，太远了。没关系，我会到。我会再到。他会追着我的船。他又怎样？又生气啊？没有，他没有生气。他说：“你们挂个死神旗东西，我们大家一起摸一遍也好啊。你们直接抢什么意思？”然后我说：“因为这游戏好像叫《盗贼之海》。”他说：“得。”被说服。在绕岛吗？还是对啊，他们这样绕，你应该有机会上。他们这个炮数真是感人、欸。等一下，你说沉了？完？他们溃了吗？他们退了啊？他们应该是觉得就是没戏了。他被说服了，被说服到这个程度吧？得，他们以为我们卖完了，是不是？知道？怎么可能？
得得得，我下线还不行，我下线还不行吗？我不要了，我帮你打了，好不好？我不要了，你拿去吧。但在前面，在前面怎么办？你说哪个单位啊？可是他们人还在啊。那你要不跟他们聊聊？你去跟他们聊聊吧。欸，兄弟，兄弟，兄弟，怎么了？兄弟，兄弟，聊一聊吧。欸，前面那单位其实很长欸，走啊，我们找他。兄弟，兄弟。欸，他们全部都在岛上啊，兄弟们。等一下，他们真的打了两轮欸，洪恩。兄弟们，有话好商量啊，兄弟们。我知道他有两个传奇啊。Oh my god， 他们打了两轮。我就觉得东西有点多。不是你们为什么气喘？不是你们为什么气喘啦？那也没办法，这盗贼之海啊，对吧？可是为什么你们气喘啊？好啦，这样子你们爽的话也行吧。他们气喘，然后就为了把我杀了。开始了。他们说了啥？精神胜利法，他说你们就是跟你讲一样的，我们挂个结盟旗一起摸就得了。这骚也是五级的，只是我看不出来它是什么东西。我们先卖吗？还是先卖就找不到它了？先追跟着它吧。开两个房，吃风可以追上。嗯，他也要去卖啊，他也在朝贸易战，这样不亏。哇，可以卖一大堆东西，好赚好赚。好像是淘金，对，他们是淘金，那这一定要抢下来了。这波要起飞了。我们顺风会追到、哦。有啦有啦，看到这种有料仔，精神都来了。他们刚刚那个骷髅要塞，他们好像打算转弯不去那个贸易站了。他们在往左，他们在那岛左边过。啊，他们要跑。还有雅典呐、啊，有两个，他们打了两次。你说雅典娜还是这一个人，这个淘金仔？他们打了两次主队要塞刚这一团啊、哦，难怪我觉得东西有点多。啊、哦，左右队总共可以打几次啊？你想打几次就打几次啊？哼。我们可以把东西拍、啊、搬东西到小船，搬东西到小船，我们放小船下去卖，这样就不用浪费时间。我忘了有小船，那要滑吗？是不是有点远？其实还好，还行了。那小绝去吧，还是我陪你去？不用不用不用，你留着卖东西一个人就好了，打架比较需要人。所以追那一招有戏吗？他跑大逆，迟早会有戏的。这边都卖完了。哦，对了，我要给他们看看烟火，什么伟大的战士烟火。我看，我看看多伟大。哇！好弱，哪有弱？哇，后面有点亮啊。对啊，那是伟大。哦 ，OK。他们靠过来了，是不是？闪耀彩虹烟火，我觉得我们的友善已经很明显了。再一次，在左边，在左边，帮你收一下前方。他们转向了，转左是不是？他远离我们了，他可能看到我这一个想要套上船，他们发觉围的，应该是那个伟大战士烟火吓到他们。我觉得应该有机会登啊，因为他们持续在转，会上到，好 ，Rain 上到了。如果他吓到毛，是一个他们的船上看起来一点东西都没有，我只是说说。吓到毛了，你要打 OK？ 我对我给你左舵，对，
哦，没事，有东西，所以我不知道是不是垃圾就是啦。And I don't care。你看我这是上传专家哎，不得不说。没有，我刚在你飞出去的时候帮你调了一下。No, you didn't. You didn't.、Okay. 我好弱啊，洪恩。哦，还好我最后打中，不然我这五发电弹打不中一个这个距离，我就要死了。不回来了。Oh no！ 又回来了。What are you doing？ 回来了，回来了。曾经回来了。哦，成。Hello？ Why？ 这时候就要配配这个。It's me, okay? It's me。要配哪个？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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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个吗？不是这个。我只能说我的上传技巧已经有那个 feel 了，不多说了，有传奇海盗的 feel 了。一直都已经，你已经准备好成为传奇海盗了？对，我已经准备好了，我已经通过这个试炼了。嘿，太多这种小东西了吧！Oh my god！ 而且你知道那也是同一个东西，又一个，又一个。它才有大概六个纹饰花托，我真的很好奇这个东西有多少钱。我其实不是很想看到。古代现物宝箱，那是什么东西？我怎么没听过？古代现物是哦，他们有做淘金密室。哦，淘金密室，难怪。现在还有人去做那东西？那是新手东西，是不是？你其实也没有，那个也蛮赚，那个就是淘金任务。那东西呢？就是这些啊，就是就是这些、啊，就是这些。传长宝箱不是很不值钱吗 ？Hello， 传长宝箱也有个1700-2000。应该说，淘金的这种箱子，传长宝箱是最高级的。对啊，它就像人家做那个骷髅任务是一样的啊。哦、oh, ，so bad。我其实很期待的，有啦有啦有啦，有比船长宝箱高级的啦，那个叫灰暗船长宝箱。天哪，那是 RP 海盗哎、欸，真的。好的，李轩。哦，李轩，没事，小事小事。有人被这种东西砸成的吗？有，我们有一次追一个人追不到，最后他被砸到。哦哦。Nice, good game. What the？ 砸同一个地方，直接砸在我头上。至少我看到有人，至少我可以看到有人被砸死了。这太气了，太气了、啊！被砸死的这个也是蛮少见的。这个有纹饰花托吗？我看一下，来了。没有，金色圣物箱，503，华丽酒壶，180。纹饰花托来了，各位来了来了。他甚至没有掉钱出来这样啊，有了590、欸、哦。其实纹饰花托这么值钱的吗 ？Not bad。我看错他了，那个98的是什么杯子？是不是华丽酒壶？华丽酒壶没有，是那个铜什么东西的铜什么酒壶？哦，什么保险箱吧？哦，对对，铜保险箱还是什么？铜保险箱，那个真的他妈那个价值，保障箱都比他贵啊！Hesitating, kryptonite desires set my heart afire.